哎呦，希望不臭味大起。嗯，这个板桥园区做的馒头很好吃，就当你的中餐。对啊，就这样啊，配那个绿豆汤啊。它同时间底下煮。对啊，煮绿豆汤，所以是一锅两用。对呀、啊，又蒸又煮。对呀、啊，这样不是省很多？这样子，这样子多简单啊，经济又实惠。中午有时候就这样很简单，然后再烫一个青菜，哎，啊，晚上的话就中午有时候剩下来的简单吃一下，因为我们两个人而已。每天少啊，有时候夏天我就坐在这边乘凉啊，不用吹冷气。这是我在买的，我二十几岁。好像你大概有四十年了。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我二十几岁是不是？啊，这个椅子是捡的，然后这个书架也是捡的啊。这个哦，好久了，这十几年了，要凹下去了，可是勉强做没关系呀。这张什么？就疫苗的。原本要用来买家具，然后就捐出来了。对，我突然一个想法，我说，哎，我们来买中古的就好了，就不需要那么多钱。因为上人要救那么多苦难众生嘛，我们如果能够多节省一点，那也可以多布施啊，不是很好吗？对不对？那上人可以增加一个力量啊。好，那我要我的车是在那边，摩托车在那边。对。阿弥陀佛。哦，那家伙。其实哈，我是想咧，讲上人要承担全天下的苦难众生啦，实在是足辛苦的啦。啊，慈济即马面对最辛苦的、最挑战的，是讲上人负责500万支的疫苗。你看伊伫迄个各种赈灾啊，吼921啊，你讲菲律宾的什么海燕台风哦，虽然我们没有直接去参与，但是在弄出勤，那时候就有一直在出了。啊，对上帝做这种工，伊无得到汤，无得到料啊，嘛是过伊足清苦的生活。其实人生来到世间，如果只为自己的快乐，为自己的享受，我其实觉得那是很痛苦。为什么？因为人都不知足。